陛下，民女自知有罪，也十分后悔。可民女是有苦衷的。民女在银城时便仰慕君王风采，一想到往后不能与其厮守，便觉得这日子没有了盼头，是一刻都不愿意活下去的。所以民女才有了这个想法，是因为真的想和君王在一起。还望陛下能明白这种相思之苦。朕不管你的本意如何，你欺君之罪是事实，理当斩首。儿臣不孝，其实这一切都是我的主意。龙儿确有身孕，但因为一次意外，不慎小产。为了不打扰父皇和皇祖母，我才又隐瞒了下去，想等到龙儿再得珠胎时，再将事实和盘托出。儿臣深知欺瞒父皇乃大罪，却还是怕会和龙儿分开，所以此事与龙儿无关。我愿一人承担一切罪责。